大毛啊，遭罪了！哎呀，多遭罪呢！这嘴咋的还是不合不上呢？哎呀，猫真懂事，一宿都没闹人呐，呱去蹭去！我待着吧啊，待两天就好了，不能走啊！你吃不了啊，咋整啊？找个爷爷奶奶，不然啊，不活，啊，懂事儿猫，哎呀，蹭着，出去，不能出去了，要出去，这往后退，他就想把脖子上挂那个蹭药，还是那玩意儿。知道你难受啊，来，来来来，进来。还行，这两天给洗洗澡呢，这洗不了了，遭罪，这玩意儿太遭罪。你不让他动，不让他动，他老动。这玩意儿不让动不行啊，不让动他得上火。老猫，老猫。可懂事了，昨晚一宿也没闹人呐。我寻思这晚上不得闹啊，这后哥我俩早上起来了，他才叫唤，才开始就是整，想把那个东西弄掉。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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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猫猫不能动啊，不能动，不能动，不能动。来来，我看着你啊，不动，哎呀不动啊，麻子麻子。嗯，猫猫不能出去啊，就那小眼神啊，瞅你啊。哎呀，人下不得眼，真是养完这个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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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就往下栽，就想栽，不行啊，哎，不动，不动，不动，栽不下来，不能栽下来，这可不养着玩，揪心呢，这瞅，就要出去，这玩意儿这挣老半天了，这玩意儿我看他这玩意儿还能得让他整掉了，来来来来来来。来，来，猫猫来，过来来，不行，这那边这，拿笼子装上吧，这怕它上火，先让自由点。哎哎，不行不行，我搁那边。猫猫来，你给它撵去了，撵去了哈，它知道你要在那边走。你看上那等。猫猫啊，你过来，搁这快走。搁这快走！喂喂喂，不能去，不能去啊！等着给你拿笼子，拿笼子拴上。这才聪明呢，可聪明了。哎呀，能不能过了这个关呢？你后哥哥，这整个大笼子，这猫不行，这个必须得弄上，也不钻起来，它就老动。脑袋上的这个脖圈，他肯定得拽呀，聪明啊！一会儿到这顶刮一下，一会儿到那顶刮一下。大猫啊，大猫，那毛巾给他拿来。嗯，嗯，昨天回来刚没舍得，一看他怕他上火。都给他洗澡那大毛巾再拿出来呗，多铺两层啊，够了，一层就够了。搞暖气上呼一会儿，热乎的。这就热。慢慢来，慢慢。哎，遭罪你呀！啊，慢慢听话啊。昨晚就隔离好了，这玩意儿心软也不行。刚给喂完药，才打完药。你待着吧啊！这个药一个八到12小时的，一个24小时。
就是康复期间一定要把它留在室内，而且一定要密切观察，防止它二次受伤。嗯，然后就是不要让它进行跑和跳的那种剧烈运动。哎呀，就是刚才回来疏忽了，疏忽了，它把那个套子摘掉了，它自己，然后就搞爪子挠这个脸里的，挠牙齿。哎呀，刚才那下可能是加重了。挨个这里带着吧，他就蹦不了了，还得听话哦，妈妈，不跟他跑哦，难受。你瞅那嘴巴底淌的那味儿，待会儿给他洗洗，擦擦他，搞那个湿纸巾、消毒酒精给他洗洗。一会儿你放出溜溜亮亮。嗯。上火在里头，听话在里待两天吧哦。好好的，今天还是好了，你要不好就得永远给你埋在这里了，多遭罪呀，就得给你埋在地下了哦。听话哦，懂事儿吗？好了，给玩吧啊、哦。好哥干活，干点活啊，原来老房子邻居。有点舒适。我就给你把梯子呗。干的不够，省心点，抽的难受。搁这卷子里，搁这我搞暖气顶上了，是吧？热乎，热也不行。冷能不冷？凉快。穿进吧。猫瞅你叫，听话在家猫猫啊、哦，不能闹，我听两天就好了啊、哦。我进屋去，我不搁这，他看咱俩那叫唤。